我们刚刚买回来的栀子花多数都会出现这种枝条，那么这种枝条其实没有必要留，所以呢，我们买回来之后第一时间要及时把它剪掉。这种枝条呢，一是光照不足，第二个消耗营养过多，而且呢开花的品质也比较差，所以呢第一时间给它剪掉，不要给它留，这样的话呢就可以保留足够的营养留给上面的这些花苞开花。那么我们买回来之后呢，也不要急着给它过度的浇水，也不要给它施肥。如果大家想要它适应环境快，长根快，长新根更快，可以给它用上这种强力生根营养液。这种强力生根营养液的话呢，它可以促进植物快速长根，也就是到了一个新环境之后，如果它能正常长新根出来，我们就不担心到了一个新环境之后导致它出现生长不良的问题。只需要用这种强力生根营养液兑水，每次干透浇透就可以了，连续给它用两三次，那么这个栀子花呢就会很快的适应新的环境，上面的这些花苞就不容易凋谢。当然了，我们除了给它正确的使用这种强力生根营养液之外呢，养护也要需要注意，不要给它过度的晒太阳，不要给它过度浇水，不要过度施肥，等到过了半个月或者一个月左右适应了新环境再给它正常养护就可以了。好了，我们下期见。